4种睡觉异常可能是肺癌的一个表现。第一的话就是睡觉的时候频繁干咳，咳嗽呢是非常常见的症状，但并不是所有咳嗽都与肺癌有关。若本身属于肺癌的高危人群，并且咳嗽迟迟不见好转，并且伴有痰中带血、声音嘶哑、干咳持续等等，就需要警惕，可能是肺部肿瘤了。第二就是胸背部疼痛，肺癌的话会侵犯相邻的胸膜或胸壁，这2个部位神经密布，神经组织受损可能会引起炎症反应。当癌细胞进一步侵犯，就会引起尖锐和断续的胸膜性疼痛。第三，喘鸣，癌细胞侵犯可影响支气管道，引起支气管粘液大量分泌，导致肺部炎症物质增多，这个都会导致肺部呼吸不畅，在睡觉的时候表现为胸闷气短、喘气声过大，出现喘鸣的症状。第四的话就是发热，癌细胞的话需要不断吸收人体营养进行增殖，当人体养分供不应求的时候，癌细胞就会出现供血不足导致的一个坏死，从而引起人体的一种吸收性的炎症性发热。